看了周深演唱会还是很有感触的，6万人的鸟巢全部都坐满，其实鸟巢是8万人体育馆，居然6万人全部坐满，因为有一面是舞台嘛，我还挺心疼。你给我留3张票啊，要好票。我就打电话给他妈妈啊，他妈妈特别高兴，往你给你们家宝贝儿说，这是周深叔叔和舒楠叔叔给你的。你看都没有人给我送花，加油，这是给您的。整场晚会没有人跟我送一朵花呀。有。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在鸟巢体育场，一场星光璀璨的演唱会如期而至，周深以其独特的声音和魅力震撼了无数观众。一位初次体验周深演唱会的路人，带着略带忐忑的心情走进了这场盛宴。尽管他只是一名80后，曾对追星抱有疑虑，但在周深的音乐中找到了归属感。在这场演唱会中，大鱼的悠扬旋律带来了温柔的感动，而光亮的激情表演则瞬间点燃了全场的氛围，尤其是小美满那一瞬间，路人完全被周深的歌声所征服，心中早已埋下了追星的种子。他回忆道，当时我只是决定买了一张山顶的票，没想到这场演唱会让我瞬间入坑，周深的每一个音符都触动了我的心，仿佛进入了一个全新的世界。这样的情感在现场并不罕见，许多观众在演唱会结束后纷纷表示，他们被周深的才华和魅力深深吸引，再也无法自拔。随着每一首歌曲的演唱，路人的情感经历了从欣赏到狂热的转变。他感慨道，我从未想过追星会如此迷人，尤其是在第一次追星的对象是周深。在他眼中，周深不仅是一个歌手，更是一个能带给人希望和勇气的艺术家。演唱会结束时，观众们久久不愿离去，纷纷高呼祝周深的名字。路人感叹，我庆幸我的第一次追星就是他，也是最后一次。这样的经历让我知道了追求热爱的力量。他已经决定下一次一定要抢那场票，亲历更近距离的感动。周深的演唱会不仅是音乐的盛宴，更是情感的交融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能够静下心来享受一场如此动人的表演，实属难得。对于这位路人而言，周深的音乐是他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而他的追星旅程也才刚刚开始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周深的每一场演唱会都将吸引更多的新粉丝加入，无论是新兴的年轻人，还是怀揣激情的80后，他们都将在周深的歌声中找到共鸣。这样的音乐盛会值得每一位热爱生活与梦想的人亲历和感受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